玄天大上帝慈悲，于板桥普渡。民国94年岁次已有农历7月15日。先天八卦还未成在划分之下，大家都尚未成熟，当然就会难过脱模。文书来：天道既圆，修道既急，诸行无常，有漏皆苦，诸法无我，涅槃即尽，知道吗？过去一切不圆满，都是为了成就未来的圆满，因为众弟子都在学习，你们要明辨，过去的不圆满是为了成就以后的圆满。过去很多人不圆满，连本座也不圆满，是不是啊？本座也只不过是个菩萨而已，还不是真正的佛，佛是真无老祖，真无老祖才是真正的天真古佛，他已经究竟圆满，玄天上帝只不过是个菩萨而已，吾带领你们，二上帝、三上帝带领你们的时候也有很多不圆满，这是事实，但是要了解为什么不圆满。因为还是有一分无明，骗不了人的，只要有人就不圆满，了解吗？所以吾希望你们心不要急着整合，因为这是一个八卦，先天八卦还未真正成熟，这不是被分化，是划分，在划分之下大家都尚未成熟，当然就会难过脱模，你们难过，他们难过，平镇难过，斗六也难过，都是难过脱模，那就是因为还没有成熟，绝对不是收缘被人脱离分开，是划分不是被分割，因为各有使命，所以修道既急，不要操烦。佛有两个身份，第一是破坏的身份，第二是重新建设。为什么要破坏？破坏才能够再创造，是啊，那你们了解真武老祖的用意了吗？唯有破坏之后才能看出来谁人能在这之中起死回生，道理要明白，不要让上天的棋所骗了。你们要如如不动，守好你们的道，心静平最重要，不管一切变得如何，一切都有上天的意思，不过是众弟子不了解而已，认真去了解研究易经就会知道了。原来是一气化三千，三千生四香，四香五行，五行六合，六合七境，七境八卦，会一直不断划分，只是人无法接受而已，所以不要有太多的五行我执，诸法无我，个人有个人的使命，每个神圣成就的法门有所不同。难道吾的法门要和二上帝、三上帝相互比较吗？吾说过，比这个字拆开之后是两把刀，相互厮杀了，所以切记绝对不要比较，公与公之间，人与人之间，童子与童子之间都不要比较，比了一定会出问题，要谨慎知道吗？如何破解？用时间。等到最后八卦形成，九宫出现，这样就有办法时圆满，不要到最后见面都坏脸色，不要到最后真的时圆满的时候，大家反而没有办法放下，放不下的话，你们先前的努力就白费了。吾现在提醒你们，不是本座，不是济公佛陀，真无老祖不出面解决事情，不是上天没有慈悲，成住坏空。过去本座与你们济公活佛成就广玄宫，住留广玄宫的路让你们去办，但是借着种种的一切形象来毁坏这个道，在这个同时也要毁坏人心，坏之后就要空，一切都要空了，所有的弟子心中一切都要空，不空的话如何再来成？再来循环制成呢？这样点传师了解吗？道理在这里，不管上天借什么领愿值之人来试炼你们的功夫，甚至他们也是在成就你们，要切记，
这一切都是上天的意思，天意难测，天意亦难违，五大上帝也没有办法，出外都是领无的指令，不无的法，还是要办啊，还是要住的，因缘成熟时同样要办，是啊，在本座来言没有什么分别对待，面对信者一切都是为解脱众生之痛苦为第一，但是入收缘过去兄弟姐妹有不圆满，收缘之前要先修缘，收了缘之后这个缘才有办法满缘，所以讲课之时一定要说清楚，凡事按部就班来行，千万不可急。这段时间是上天要形成八卦的过程，很痛苦，一定要划分，但是切记不是分化掉，各有使命，在每一个卦象定位之后，卦与卦之间相谋相动，形成64卦，变成种种一切乱象，所以一定要安忍下来，不是只有你们而已，所有的分工都要安忍下来，你们要真正的释放，上天的天意无畏，记得绝对不可再有对待之心，知道吗？各位点传师，你们非常重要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们了。吾说过本座的清净法心绝对一定仍在，只不过是应化之身而已，当初开始之时借形借相来修吾没有意见，但如到了一个程度仍执着形象来修就是魔道了，要谨记此点，不可这形着相，可以借形借相，借就要还掉了，就不要执着在形象上，知道吗？切记，时间到了就要归还这个形象，放弃这个形象了，就算是形象上本座没有来，老祖没有来，你们的老师没有来，难道说就没有来吗？你们修行是要修清净法心，或是今生的不生，还是靠童子来修因化之身呢？佛法要真正用心了解，不是打拼去了解，打拼没有用，看到别人转开水龙头有水，你也就很努力去挖个洞买水龙头放进去，转开却依旧没有水，因为没有用心去了解啊，水龙头后面还有管线，水管再接水塔，水塔又有水管接到水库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要守心啊，你们要打拼，吾也希望你们要更用心，要了若指掌，不会被一切外相所影响。致命伤就是你们过去的不圆满，非这一世不圆满而已，最起码十世里的不圆满来到这一世来圆满。吾告诉你啊，水如果清的话里面就没有鱼了，不可能清的，如果清的话人就没有什么趣味了，就像你们打牌一样，如果都打开来牌会好玩吗？就不好玩了是吧，一定要盖起来才有趣味，但是盖起来的一切如人生尔虞我诈，成败却己在当下，诸行无常，谁能先放下谁即能先脱离苦海，非常现实的事，放不下恩师也没有办法，禅功要练啊，上天要这个人演一出戏打死也不能说啊，是为了要成就你们啊，要切记。成就你们是不是有分别对待的，是不是有着形象来修啊？以己不依人，以义不依文，修清净法心，看真心来修，不可这相修行，不着这个肉身来修，不然你们以后会很辛苦的。慢慢来，修到既极，时机还未到，物极站稳之后，这一卦再来配合，这八卦才能够真正运行顺利。仙佛都有两个身份，一个是创造，一个是破坏，为什么要创造却又要破坏？吾过去几说过，上天非常慈悲，大地皆有阳光普照，但为什么会有大雨，会有台风？为什么要破坏？
破坏之时人承受不了，怨天尤的怪他人是非不分，天不言的不语就借人事来开口，借人事来磨练看你们的功夫火候到哪里，看谁人可以如如不动，功夫就在这里，主任委员明白吗？道场最重要的是教育，教育建立起来后，有风雨来影响也不会很大，班课一定要办，要找点传师来上课，道理不够深入，就不明白要如何了结这类事以来的因因果果，需要时间，知道吗？2005到2022年12月17日16年前的叮嘱，092。